淆是非，转嫁责任，无中生有，造谣抹黑，胡言乱语，指手画脚，自己得了病却要让别人吃药，病得不轻，病人不耻，遭人唾弃。中国有句俗话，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猪八戒抡家伙，倒打一耙。泥人经不起雨打，谎言经不起调查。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他做不来。我奉劝他们多栽花少栽刺儿。这出戏该收场了，你们就偷着乐吧。